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星夜。今天的影片我们不谈传闻，而是要探究一个让许多独立研究者热议，却鲜少在主流媒体被深入讨论的话题。随着2026太阳风暴达到10年来的最高峰，我们开始意识到脚下的这块土地可能不仅仅是土层与岩石。在一些地质观测的数据中，中央山脉深处似乎正发出一种前所未见的规律共振。这究竟是单纯的板块运动，还是隐藏在地底深处守护了这座岛屿数千年的能量栅格正在重启？请务必看到最后，我们将从科学假说与物理观测出发，探讨这道能量网如何守护这座岛屿，以及它与龟山岛之间那些神秘且不为人知的现象连结。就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大家有没有感觉到，最近空气中似乎飘散着一种莫名的压抑感，或者是你的耳朵偶尔会出现极高频的耳鸣？如果你有这种感应，先别紧张，这可能不是你的身体出了问题，而是我们脚下这座岛屿正在尝试与我们进行某种物理层面的沟通。在台湾，我们每个人从小到大都习惯称中央山脉为护国神山，因为它在地理位置上帮我们挡掉了无数强大的台风。但如果我们换个科学视角，这座巨大的山脉其实不只是岩石，它在本质上更像是一个具备物理防御功能的巨大能量体。你会怎么想？近期在一些非主流的科学讨论区与爱好者群组中，流传着一组令人不安的建模数据。根据这套针对台湾东部地壳活动的物理推论，在中央山脉下方约20公里的深处，理论上可能存在着一种规律的低频脉冲。这组模拟数据显示，这种频率如果真的存在，将会以每隔 13.8 秒一次的节奏跳动。那种节奏感就像是一个沉睡已久的巨人正在慢慢恢复心跳。科学家进一步发现，中央山脉的构成非常特殊，它含有极高比例的石英晶体与变质岩，这在物理学中构成了完美的压电效应环境。虽然主流学界目前仍将其视为板块摩擦的自然杂讯，但我们如果将石英晶体的物理特性与压力带入计算，这个地底发电机的构想就显得极其大胆且迷人。在过去的几十年中，这种能量或许只是静静的蛰伏，但在今年剧烈太阳风暴的影响下，地球磁场产生了微小的扰动，这让中央山脉这块巨大的压电板仿佛被重启了。它不再只是被动的承受挤压，而是开始向外辐射出一种看不见的能量场。在2026这个特殊的周期，我们不妨设想，这道能量栅格是否正是这座岛屿对我们的一种无声守护？这种守护不只在地理层面，更在我们尚未完全理解的电磁层面。既然提到了压电效应，我们就要深入聊聊为什么这股力量会在此时突然引起关注。大家知道，我们正处于太阳黑子活动旺盛的周期，大量的高能粒子穿透大气层，与地表磁场发生强烈的交互作用。而台湾恰好就坐落在全球地壳活动最剧烈的环太平洋火环带上，这里就像是地球能量的一个重要出入口。你们可以把中央山脉想象成一个横跨数百公里的巨大天线，它正在吸收来自宇宙的高能频率，并透过内部岩层结构将其转化为地底的物理能量。这种现象在近期的某些高感度监测中得到了侧面证实。有观察者发现，中央山脉的棱线上方在深夜时分偶尔会出现淡蓝色的微弱光晕。这不是大气污染，而是当地的电磁场强度大到让空气分子发生了轻微的电离反应。这种地底发电机的运作正在建立一套隐形的能量防御系统。科学界现在有一个非常大胆的假说，认为这种能量栅格其实是地球的一种自我调节机制。当宇宙能量波过强时，特定的岩石层会透过物理共振来抵消这些负面冲击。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在许多国际尖端科研报告中提到，台湾虽然处于频繁地震带，但某些精密仪器的运作稳定性反而比在稳定的大陆板块上还要高。这不仅仅是因为我们的科技实力，更因为我们脚下的物理环境被这道能量栅格 Power Grid 所守护着。
近期很多人在社群媒体反映，在高海拔山区指北针会出现小幅度的偏移，或者是空拍机的导航系统突然失灵。其实从科学角度看，这正是地壳能量与大气层进行电荷交换的征兆。这股场域的边缘正在持续扩张，而它的下一个能量交汇点就落在我们接下来要讨论的神秘岛屿。这种物理现象让我们不得不重新思考，人类的科技是否正受惠于这片土地特有的磁场环境，而我们却浑然不知。我们离开了高耸的中央山脉，现在把视线往东南方移，看向那座守护着南洋平原的神秘岛屿龟山岛。最近的龟山岛展现出了非常反常的物理状态，许多频繁往返宜兰外海的观察者都发现，龟首处喷发出的流烟量大幅增加，而且在无风的状态下，那些烟雾竟然呈现出一种规律的螺旋状路径。这在流体力学上是非常罕见的现象。如果从地球能量网络的几何坐标来看，龟山岛的位置绝非偶然，它正好位于中央山脉能量栅格向太平洋延伸出去的关键节点上。如果说中央山脉是那台深埋在地底的发电机，那龟山岛就是这个系统铺露在海面上的末端天线。在电磁物理学中，能量的传输需要一个完整的回路，而龟山岛下方的热液喷泉与特殊的磁性矿石结构，刚好为这股能量提供了一个天然的接地极。近期当地的监测设备捕捉到了规律的震荡波，这种波动的频率与中央山脉传出的频率高度吻合，这代表两者之间可能存在着某种形式的能量交换或数据同步。民间传说龟山岛是一只灵龟，但在现代科学假说看来，它更像是一个被自然演化设计好，用来调节地底门户的能量转发器。有观察者在最近的海底声呐影像中发现，龟山岛下方的海床出现了一些极其规律的几何阴影，这些结构的线条精确到令人怀疑其形成的逻辑。这些水下意象在特定的磁场环境下会与周边的海流产生奇异的共鸣，这让我们不禁怀疑，龟山岛的地底下是否隐藏着一个利用地热与磁场驱动的深层空间，正等待着某种自然条件的启动。这座岛屿不只是活火山，它更是台湾东部能量网中不可或缺的调度站，连接起陆地与深海之间的秘密讯息。在讨论完地底的能量传输后，我们必须面对一个更神秘也更具争议性的话题，那就是流传在宜兰民间与某些登山社群中的时间遗失现象。这类传闻虽然听起来像是科幻电影，但如果我们从生物物理学的角度来解析，你会发现这背后隐藏着非常真实的科学原理。大家想象一下，如果你航行在龟山岛附近著名的眼镜洞海域，而那里的磁场强度突然超出了人类大脑的负荷，你的意识会发生什么变化？在一些神秘学与非主流科学的研究案例中，经常会提到所谓的感知断层。据说曾有进入该海域的民众反映，他们在某些特定时刻会感觉到一种莫名的恍惚感，明明在主观意识中只觉得过了几分钟，但重新检视生理时钟时，却发现时间已经大幅度的流逝。这种现象在学术界有一个非常有趣的解释方向，叫做颞叶磁场干扰。神经科学家发现，当人类处于极强的低频电磁场环境时，大脑负责处理时间感与空间感的区域会受到暂时性的干扰，导致我们产生时间膨胀或记忆断层的错觉。如果我们将这个原理带入台湾的地质环境，龟山岛作为一个活火山节点，与中央山脉释放的压电能量交汇，确实可能在该海域创造出一个强磁场异常区。在这种环境下，民众拍到的所谓古老船影或空间重叠，在光学上非常可能是一种极其罕见的复杂海市蜃楼现象。这是由于强大的电磁能电离了空气，改变了光线的折射率，将过去或远处的影像投影到了当下的时空中。这并不是现实空间被撕裂，而是大气物理与大脑感知的共同作用。透过这种科学视角来观察，这些未解之谜反而变得更具研究价值。我们正身处于一个充满物理变数的岛屿。
而那些被我们视为神秘的体验，或许正是人类身体正在与这片土地的巨大能量进行一种强制性对话的结果。这不仅是空间的谜题，更是我们大脑与地球能量共振的极限挑战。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这些现象离生活很远，但实际上，这股地底能量场对居住在台湾的人们可能产生着实质的正面影响。近期物理与生物交叉学界有一项非常前卫的探讨，指出台湾人的安定感与韧性或许与这道能量栅格的频率有关。研究数据显示，中央山脉释放出的特定赫兹频率竟然与人类大脑在深度放松时产生的阿法波处于一种奇妙的同步状态。这或许解释了为什么即便在全球局势变动时，我们总能展现出一种内在的安定力。这就是我们提到的量子盾牌。这道盾牌不只在物理层面守护着这座岛屿，减缓地磁扰动带来的冲击，它更可能在生物电层面默默影响着每一位居民。除此之外，这股能量场也意外地为台湾的精密科技研发提供了独特的优势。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台湾的半导体产业能达到世界顶尖的精密度？除了人才与技术，有科学家推测，在这种稳定的电磁环境覆盖下，微型晶片的制造环境具备了一种天然的稳定性争议。这意味着这片土地本身的物理频率正在帮助我们的精密产业优化良率。目前甚至有学者提出了环境频率调节的概念，认为只要人类能学会让自己的生物频率与大地的共振频率同步，身体的自愈能力与精神集中力将会获得提升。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近年来有许多寻求身心灵平衡的专家与科学家纷纷来到台湾东部居住。我们正经历一场无声的物理影响力，这道由山脉与岛屿交织而成的守护网，正在悄悄地为我们建立起一道超越传统认知的物理屏障。台湾不只是一个单纯的地理名称，它在2026年的能量框架下，更像是一个活生生的正在与居民共同进化的堡垒，守护着这块土地上的每一口呼吸与每一分平静。最后，我们必须思考这一切物理现象背后所预示的未来。随着不久后一颗被称为年度最亮的彗星即将掠过地球大气层，它的引力作用将会与中央山脉的地理磁场产生一次相位对接。这是一个天文与地质史上极其罕见的交叉点。许多大胆的科学推论预测，在那一天，台湾全岛可能会观测到罕见的高空辉光现象，甚至在玉山顶峰会出现直冲云霄的相干光束 Coherent Light Beam。 这并不是什么灾难的预兆，而是地球能量层级的一次自然提升。当我们意识到我们脚下的这片土地不仅是土石的堆叠，而是一个具备自我防御机制的能量栅格时，我们与自然的共处方式将会发生彻底的翻转。这种物理上的共振实际上是在为我们提供一个重新连接大地的契机。想象一下，当中央山脉的压电效应与来自宇宙的频率完美契合时，这座岛屿释放出的波长将会提升我们的感知能力。这种现象在古代或许被视为神迹，但在现代物理学中，它是磁场校准与能量传导的结果。这种防御机制不只守护土地，更在无形中筛选着能与之共振的意识。我们正站在一个全新时代的门口，而台湾正是这把开启能量新纪元的关键钥匙。这就是我今天要告诉各位的所有真相。从山脉深处的脉冲到海域的视觉意象，这一切都不是巧合，而是自然计划中精准的一环。在这场全球能量的大重组中，台湾正处于一个非常关键的核心位置。我们不需要感到恐惧，因为这座岛屿本身就是一座巨大且稳固的守护堡垒。唯有当我们学会理解这股力量，并尝试与之和谐共处时，我们才能在变动的新时代中找到那个属于自己的安定位置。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也对护国神山的能量真相与龟山岛的观察意象有自己的看法或亲身经历，又或者你认为这一切的背后隐藏着更多不为人知的物理机制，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观点与亲身经历，我们很期待听到你的故事。最后，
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为您揭露更多不为人知的科学与真相。我是星夜，我们下期再见。